二二姐怎么样？你还好？你真的有母凭子贵吗？我真的母凭子贵，真的。哎呦，看你讲话的样子，就有那种那种清代宫廷戏那种坏人，还给我塞把背。我真的是母凭子贵。我生我女儿的时候，我婆婆跟我说，生女儿不可以跟他们同桌吃饭。她说以前生女儿的人要自己在房间吃饭，而且我生完我女儿，我还回娘家坐月子，然后我连吃到婆婆煎一颗鸡蛋给我吃都没有。生完老大没多久，马上哦，一不小心去个阿里山玩回来，哎，又怀孕了。那我就心里想，哎呀，因为我婆婆重男轻女，然后我小婶又生儿子，然后回来又很瞎掰，那我现在又怀孕，如果我又生女儿的话，那我还要活吗？要活还是要活啦，但是我真的很好奇，你真贪得无厌哈，生完又马上就怀孕了，所以我就很害怕。后来我就去做，哎，那时候有一个叫做绒毛检验，现在不可以了。然后做完那个绒毛检验的隔天，那个新闻就一整版说，做绒毛检验，小孩子的绒毛会被吸走，所以以后小孩生出来会没有手没有脚，吓死我了，我真的是。担心到生哎，那因为我的体质很糟糕，因为我怀孕肚子好大哦，不管生男，人家说生儿子肚子很尖啊，很小，我不是，我怀孕就是肚子都很大，所以我婆婆每天看到我那个肚子，她就，啊，一定是生查某哎，所以我生女儿的时候，婆婆就出国了，她也不理我，眼不见为净。对，后来我生怀老二的时候，怀三个月的时候，我就去做绒毛检验。三天就知道是男的还女的，所以第三天我不敢接电话，因为医生说我打电话来，如果我告诉你说恭喜哦，那就是儿子。如果我说不要吃东西来，因为我跟医生讲了，如果是女儿，我就不生了，我要拿掉。那因为那时候我就心里想，我如果再生一个女儿，我不是给我们大哥给我们小婶臭戏，可怜，怎么又生一个女儿？所以第三天电话响了，就做完绒毛检验以后，第三天电话响，我也不敢去接，我就叫我老公去接。然后我老公接完电话，我就说怎样怎样，医生说恭喜呢。然后顿时你知道吗？我好开心，好感动，我就抱着我老公哭说我们终于有儿子了。结果我生的时候啊，就他们通知打电话去香港，就通知我婆婆说，妈啊，我是啊呢，生查甫的。然后我婆婆就说哈。马上立马订飞机票，从香港赶回来，到医院看我，还马上包了10万块红包给我，这算加菜金的意思，对不对？真的，然后呢，还帮我坐月子。哎呦，亲自帮你坐月子，亲自帮婆婆亲自帮儿媳妇坐月子，真的，从此母凭子贵。哇塞，真的是不知道该怎么形容你，你这人生起伏很大哈。真的，而且你生女儿的时候，我跟她要不要告有没有？就夹尾巴狗的意思。对，那因为我婆婆说不能跟他们同桌吃饭啊，所以他们要吃饭的时候，那种彩艳艳哦，给你招的去帮金。然后生儿子的时候不是啊，加班哦，你就出来，妈，哎，你该站几位啦？完全有点不一样哎，都是这样子夹着，都是摇着这样子，怎么会这样子？完全不一样。看你生完儿子那种。很臭屁的样子，对，还是他生女儿的时候比较淳朴。